正南宫妈祖十七号回銮安座，结束为期九天八夜的绕境盛事。紧接着登场的就是董监事改选。正南宫十九号发函召集信徒代表。 通知书上头写着，将于二十四号召开信徒代表大会，但从发函到开会仅间隔五天，台中市议员石志昌就质疑这样不符合相关规定。24号就要来召开，这五天。 就立马要来开会，这样的程序有没有符合？石志昌还指出，通知单上没说明开会目的，就是要改选董监事起人移动。开会通知上面都必须会载明啊，你到底开信徒代表大会是要来开啥啦？开第十二届第一次的信徒代表大会，新一届第十二届的信徒代表名单已经出来了吗？民政局有没有针对所谓的信徒代表去检验整个组织捐助章程？石志昌炮轰主管机关。 民政局对此毫无作为，但民政局也回应，正南宫属于宗教性财团法人，不适用人民团体法15日前得完成会议通知的限制。信徒大会的通知依其宗教团体本身的章程规定办理。那经过这个我们的了解。 该宫的章程无特别的规定。民政局认为，信徒代表权益并无因为收到通知时间而受损。对此，正南宫表示，第十一届董监事任期只到5月29号，在办理改选前依规定先聘任第十二届信徒代表，并无违法疑虑。三立新闻林蕙芷、孙玉丽台中报道。